刘培元的《常识宝典》，中国古代歌舞秀大曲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因为有电视啊，有网络啊，有 YouTube， 所以呢，我们常常看那个歌舞秀啊，或者真人秀啊，或者是啊这种比赛的啊，各种的啊，唱歌跳舞，像歌舞秀很多。那古代人有没有歌舞秀呢？因为没有那个视频嘛，以前没有录音机啊，没摄影机，没有留下来啊。但当然有啊，难道古人就不听歌吗？古人不跳舞？当然有，只是没有影音档留下来啊。但是书啊，书会写啊，还有那个照片倒没有了，可是有图片啊，有图画啊，啊，所以有字嘛，有文字留下来，又有一些照片留下来啊。比如说我们看看照片了 啊，不是就是那个以前画的啊，这样不清楚啊，就唐朝的人啊，这样不清楚啊，啊，这个那个啊，吹乐器啊，吹那个竹笙啊，叫竹笙啊，啊，那这张清楚一点啊，这也是画的啊，就是那个唐朝人，你看唐朝女人。所以日本很多都是文化都是从唐朝过去的，所以你说日本那个插花啦、榻榻米啦，还有和服啦、啊香扑啦，啊都是。所以有人开玩笑说，日本有什么才是真人？他只有那个武士刀是日本的，中国没有武士刀啊。其他琴棋书画、围棋啦啊，这全部都是传过去了，汉朝就开始传了啊。那唐朝的时候是两边交流到顶峰啊，所以图画呢就是唐朝的啊艺妓啊，或者是那个反正那个唱歌跳舞的女孩子啊，这是他的乐器。好，那当时现代了啊，现代那个模仿古代哈、啊，也是模仿唐朝啊。你看都吹那个竹笙了、啊，那当然我们会介绍乐器啊。那这是那个古代的挖出来的俑啊。用有活人真人的，也有那个用那个、用那个用土啊烧成的啊，这个土烧成的啊俑啊，兵马俑是用土烧成，用那种粘土，你要用粘土，一般土不行啊，所以这些都证据啊。那还有那个一些文献啊文字。好，那我们来聊一下，那中国古代当然有大型歌舞秀啊，那我们说是唐朝了，以唐朝是成熟期。因为唐朝那个安史之乱当然乱一点了啊，那除了安史之乱以外，唐朝基本上是很繁荣的，我们说汉唐盛世嘛啊，所以唐朝人过得好啊，就是他们那个也不是只是生活过得好，就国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那人就是吃饱了以后国泰民安嘛啊，甚至啊夜不闭户嘛，路不拾遗嘛，那一定要唱歌跳舞啊。人吃饱了以后，有钱赚了以后就喜欢娱乐嘛啊，娱乐有的运动啊，有的就是喜欢听歌啊，所以当然有啊啊，叫做大曲啊，曲就是音乐那个曲，大曲不是那个酒，不是大曲的酒啊，大曲当然是另外一个字了，当然又有人用这个字啊简写啊，大曲。那为什么叫大曲不叫小曲？人多啊，有时候可以到一两百人呢、啊。啊，就是包括乐队啦、歌手一两百人啦、啊，啊，就古代的歌舞秀呢叫大曲啊，大就是人很多，一两百人，啊，但是你说到底是唱歌啦、跳舞、演奏三个都有，歌舞秀嘛什么都有，所以中国古代呢大曲分为三部分，就是一场表演啦、啊，不管是在皇宫啦、啊，或者有钱人家里嘛，那一般老百姓没有机会接受大曲啦啊，看就是。比较看不太到，因为大曲人多嘛，这有钱人嘛，豪族嘛，皇族嘛，有钱人嘛，大员外嘛，哈、啊，有钱人、皇亲贵族啊，有钱人还听得起，因为你动不动弄一两百人啊，而且有些有名啊，大家花不少钱嘛，就像现在那个很多台湾现在是不行的，没钱了，那大陆就有很多那个晚会啦、歌舞秀，那花钱呢、啊，啊，所以一般老百姓不行啊，那你说现在这个国家办或者央视办啊，一般人可以看电视
看什么？那古代没有电视啊，就只有皇族在看了、啊，老百姓顶多在外面听到声音而已哈、啊，所以大概这个情况。那古代的大曲就大型歌舞秀，那歌舞秀是什么东西呢？哎，它都有一套一套这个配套措施，就是有一个章法。什么叫章法呢？它分三段节目表，我们就当作晚会好了，皇宫的晚会，或者是皇亲国戚，或者有钱人将军呐、啊。大臣呢、啊？啊，或者是一般老百姓很有钱的了啊，有钱来赴这个晚会啊。我们大曲就当成晚会嘛，因为那个月白天嘛，白天这个比较没那个情绪嘛。的，比如说下午或者晚上啊，或者搞到通宵啊，搞到夜里都可以啊，就当做晚会好了啊，跨年晚会，大型的晚会。它分三部分，第一开始呢叫散序啊，这当了古字了。但是我们一讲，后面一讲，意思就也很明白。那中间嘛，中序，那最后叫破啊。所以这些名词记不住没关系，反正古字散序、中序、破。那用现代话讲呢，散序就是演奏。一开始呢，晚会一开始不唱歌不跳舞，先演奏，因为很多人可能还没到啊。那有人迟到啊，啊，有人开始聊聊天啦、啊。啊，先聊聊天，就先那个先演奏啊，因为演奏感觉上比较不精彩，因为没有人嘛，没有歌嘛，没有舞嘛，就演奏啊，就大家先聊聊天，位置先坐好啊，东西啊，什么瓜子、糖果啊，什么酒啊，先上一上啊，就先开场白，一开始先散序，就是演奏，哎，然后人坐齐啦，哎，进入状况啦，中序就是唱歌啦，歌星上去唱歌啦，啊。哎，就进入状况了，然后唱歌啊，唱差不多了啊，大家鼓掌叫好，给小费啊，这小费是我编的了啊，给小费，啊，最后是破什么？就跳舞，所以前面呢是演奏，一开始散序叫演奏，中间的中序叫做唱歌，歌手唱歌，黄妈、韩红啊、谭维维啊这些上去唱歌了。啊，孙楠啊，韩磊啊，有名的上去唱歌了，张惠妹啊，啊，这些唱歌了，费玉清这些啊，就是破跳舞啦啊，最后就跳舞啦，因为他要有一个变化嘛，前面先听乐曲啊，然后歌手上去唱歌啊，唱完歌也觉得哎差不多了，也是跳舞美女啊，美女上去跳舞啊，当然那个时候都衣服都。包肉粽啊，没有说现在这个穿得很清凉啊，就是看美女跳舞啊，就这三部分，演奏听音乐，第一部分听音乐，第二部分听歌，第三部分跳舞啊，这三部分呢啊，当然每一部分都有很多段落嘛，那歌手好几个，五六个七八个嘛，啊，跳舞可能这一个歌舞团那个歌舞团什么的等等啊，那散序呢就是演奏。我们这边讲的是唐朝了，因为唐朝成熟，其实汉朝就开始有，只是汉朝那个规模没那么大啊，这个它的整个配套啊没那么完整，或者是技术差一点啊。汉朝称为宴啊，散曲，这些记不住没关系，就乐器演奏啊。比较著名的大曲呢，它的曲目呢是《凉州》啦，《秋池》，这个念秋，不要念归啊，《秋池月》啊，《霓裳》啊，《羽衣舞》这个《霓裳曲》，这后来很有名吗？凉州词啦，啊，秋词，因为他那边是唐朝是，因为唐朝很多是那个跟那个胡人有关系啊啊，比如说那个唐太宗就有胡人的血统啊，啊，那个有很多是中亚的音乐啊啊，霓裳曲啊，然后呢，开始唱歌啦，那唱歌呢啊，汉朝啊，也是曲啊，它有乐器伴奏，不是清唱啊，当清唱。但太单调，有乐器，那自然至于有哪些乐器，待会会讲。好，这边大家比较人最有兴趣的歌手吗？啊，歌手，你说晚会吗？你说舞蹈啊？那谁认识啊？一大堆人上去跳，谁也不认识。啊，你说乐团这个演奏啊，也是一大堆人也不认识。哎，歌手就认识了，所以这个中段它摆中间吗？啊，中间是高潮在中间吗？啊，所以那时候歌手有谁呢？李龟年啊，这就不要念李秋年了，李龟年。那天王歌手，皇帝唐明皇跟最宠爱的妃子啊，说杨贵妃本来是唐明皇李隆基的
媳妇，就本来他的后宫1000多个人了、啊，然后3000是夸张了，1000多个后面的女人，奇怪，到最后没什么兴趣了，就后来他的部下啦、啊，那些那个太监啦、啊，说，哎呦，皇帝1000多个都没什么胃口了，哎，结果一看到他的儿子，啊，那时候已经封王了，王妃，哇，很漂亮，结果一介绍给唐明皇，唐明皇一看，哇，太好了啊，就是那个3000宠爱及一身啊，所以就让他先去当尼姑啊，然后再弄进来啊，又让他儿子另外娶一个王妃，所以是这样过来的啊。李龟年，天王歌手，这个那个唐朝啊，唐朝是长安，所以长安是那时候汉朝那个唐朝呢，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现代建筑，就现代不能讲现代，就是有一个完整的一个都市建设、都市规划啊，它是隋朝大兴城，然后再把它以那个为基础，所以那个是非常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它规划了方方整整的啊，这个就十字形那个经线、纬线啊，然后那个就是整个就是很直了，路都很直了。啊，都是直直的啊，横横的啊，都是很完整的。然后又分啊，这个商业区、住宅区啊，比如说那个大家喜欢买东西的啊，购物的一区啊，喜欢娱乐的啊，听歌、跳舞或者喝酒一区，那皇城是一区啊，然后老百姓住宅。所以那时候长安就是现代的观念啊，建筑的一个大城啊。李龟年，皇帝跟杨贵妃都喜欢听的，所以天字。天王歌手李龟年。然后维钦就是玄宗，唐玄宗后来的安史之乱呢、啊、落跑了、啊、然后那个儿子那个肃宗啊、代宗啊，三代的这漏了一个字了啊，三代的皇帝都喜欢听他唱歌，哇，那也红啊，所以维钦红啊，三代皇帝啊，从那个年轻唱到中年，唱到老年，三个皇帝都喜欢听，那还得了啊。李衮啊，江南第一歌手，因为前面这个李龟年跟维钦啊都是那个长安啊，长安就是在现在西安了、啊、江南第一歌手李衮啊，就是北龟年、北维钦、南李衮啊，江南第一歌手。然后韩慧呢，这些是男的，后面有女的。韩慧呢、啊、优美动听，达到出神入化的地步啊，费玉清的祖先啊，非常优美。然后一个叫河马，这都男，歌声婉转，诗人称喊，诗人说，哇，找不到了，声音非常的婉转，抑扬顿挫非常好。来一个叫米家荣的啊，他是西域的一个小国叫米国啊，那大陆现在叫美国叫米国，那不是米国，是中亚西域有一个小国米国，米那边的人，所以他也姓米家荣、啊、形容他冲断行云直入天啊，那就是应该是男高音了、啊，好像唱那个雨花石的啊，雨花石的石头啊，男高音。那女的呢，有永心啊，人美歌好啊，人又漂亮啊，歌又好听，还会唱改编歌啊，有才艺。因为一般歌人家听久了厌倦了，哎，他会改编啊。我们现在那个一般那个很多那个歌手喜欢唱改编歌啊。啊，根据自己的声那个音域啦，还有那个啊做改编。啊，张红红啊，喉音嘹亮啊，歌声啊嘹亮又漂亮，这人啊女人嘛，就是你要是歌唱得好，长得很丑啊，就差一点啊，最好是人美歌甜最好、啊、你看这个也是古代跟现在标准都一样啊。然后一个叫念奴的啊，这三个女的啊，身出于朝霞之上啊，好像嘛旭日东升一样啊，充满了阳光啊，正能量啊，虽中古啊，生于吵杂而莫能饿，声音很亮啊，就算是旁边有很多很吵声音，还是听得到声音，就像黄妈的声音好尖啊，那外面的嘛一大堆杂音，黄妈声音一唱盖不过去啊，或者是像有时候唱一个那个女的已经被封杀了，名字就不讲了，哎，这我是歌手上面一唱，哇，那个什么那个很尖的乐器啊，一下子唢呐啊，唢呐很尖啊，就那女的一唱，哇，他妈居然把唢呐声音盖过去，吓死人啊！就是类似这种情况啊，所以一些歌手，然后最后是舞蹈呢，第三段舞蹈呢，汉朝称为驱祸乱啊，这名字不管了，反正古字了
啊，它也是有乐器伴奏，你不然光是跳舞怎么跳？那没有韵律嘛，没有个定音嘛，啊，所以有乐器伴奏，啊，这个唐朝著名的舞呢，棋盘舞、长袖舞，我们叫长袖善舞嘛，巴渝舞就是现在四川那边的巴渝啊，霓裳羽衣舞啊，胡旋舞，这胡旋是中亚的，就是转来转去，那现在那个中东那边舞也是啊，也那个是肚皮舞，还有那个转舞，转来转去。我们那个他不昏，那么观众看的头都昏了啊。那中国古代的大曲呢，其实汉朝就开始有雏形。那到了唐代进入陈寿祺，因为唐代嘛，汉唐盛世嘛，啊，陈寿祺是犯了宋朝，那宋朝最后呢弱掉，国家弱，所以这歌舞秀呢也要跟国力有关系啊，这国家强才有力气去发展那个吃喝玩乐的。那国家弱了，妈胡人都打过来了，那么这个一大堆农民起义都吃不饱饭了，就不搞那个东西啊。所以这个吃喝玩乐了，声色犬马，就是要国泰民安，要盛世的时候才有啊。那譬如我们看一个证据，那个唐朝一个崔定清啊，这个人也是做官的啊。古代反正文人都做官的啊，著有《教坊记》啊，坊就是民间的那个什么吃喝玩乐的地方啊。啊，记载大曲46个啊，一般的小曲啊，一般的曲278个啊，细节我们不讲了，不然46个写出来头都昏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顺便聊一下大曲中啊，就中国古代的乐器，鼓，大鼓不是小鼓，大鼓，咚咚咚，很有气势啊，笙啊，吹的啊，这个大家都知道。而这捻须呢，有点像贝壳一样，有中间开几个孔啊，可以吹奏啊，声音就是有点像把屋啊，就是那个声音比较怎么讲，比较闷一点，可是很有味道。然后弹的呢，就是琴瑟珍啊，这三个大家搞不清楚啊，琴瑟和鸣啊，琴跟瑟怎么分呢？啊，古珍也很像啊，弦不同啊，琴七弦啊，瑟25弦，古代有50弦，汉朝是50弦，然后筝是12弦，而且筝呢只用右手拇指啊，食指中指三个，所以琴啊、瑟还有筝这三个不一样，外形也不太一样，外形也不太一样啊，但弦也不一样啊，但是整个讲都是同一类的东西啊，笛啊，吹笛啊，箫是直的啊，笛是横的啊。所以你看那个吹笛，美女吹就是横的吹啊，箫就是那个啊直的吹啊，啊笛跟箫，那箫的声音比较凄凉啊，笛的声音比较高，抑扬比较高一点音。那编钟这是中国古代了，周朝就有了，青铜制的，好按音阶的高低的排列啊，悬挂在一个巨大的钟架上啊，那声音也是蛮沉的，可是高音的时候又声音很亮。这个编钟是非常古老，还有二胡，现在知道还有琵琶啊，所以这些都是啊。那中国歌舞呢啊，就周朝的时候就有了。其实中国整个文化就是周朝，尤其春秋战国，包括思想儒道墨法阴阳家这个、三教九流啦啊什么那个，所以中国的思想就是从春秋战国啊百家争鸣啊。儒道墨法三个，那当然到那个汉朝的那个董仲舒啊，独尊儒术啊，所以孔子就变老大啊，不然的话他那个时候如果董仲舒觉得老子好，那中国就不是儒家思想，就是道家思想或者是墨家思想啊。当法家是一定都有能力的，因为法家一定要法律嘛哈、啊，所以中国是儒家思想就是那边啊。在中国那个周朝的时候就有叫做乐舞或者叫楚声啊，因为那个春秋战国了嘛啊，周朝天子世为了嘛，所以楚声那个楚国屈原他就做那个招魂啊，这就很有名的啊。那个在唐当这个大曲是唐朝最有名，但其实从汉朝一直到三国这段时间算是一个奠定它的基础时期，就有香河大曲啊，就具有雏形啊。就开始有歌舞乐三个啊，歌舞作品那时候汉朝白头吟啊，广陵散这个很有名的啊，大呼啊，佳名啊，这个是念佳，不念茄，草字头念茄，这个念佳啊。所以我们看这个照片啊，这古代的跳舞的照片啊，唱歌跳舞啊，这些这是现代模仿以前人啊，这是咏啊。然后顺便提，我现在有五个 YouTube 频道啊，大部分是讲英文的，那这个是常识宝典啊。所以这一期呢，我们就让大家知道说，古代就有歌舞秀，大型的啊，你就记住叫大曲，大曲。
那那个他的节目呢，就是说什么闪序、中序、破啊，记不住啊，反正就是你就记住啊，唐朝那时候，那个时候是最成熟的大曲的时期啊，歌舞秀啊，大型晚会，一开始先闪序，就是乐器先演奏。啊，接下来进入高潮了，中序就是唱歌啊，民歌手，你看这些有名的，我们再念一次：李龟年、韦青啊、李衮、韩慧、何满啊、米嘉荣、永兴啊，这个女的有永兴、张红红啊、念奴啊，然后那个第三段就是跳舞啊，跳舞有这些舞啊，所以这些就古代的豪族啊这个皇家贵族啊、有钱人呐、啊、大将啊大臣啊。啊，他们这个就有钱的、有钱有势的人就可以有能力啊，举办这个大曲啊、大型的晚会、歌舞秀啊，所以他们在那边听，那动不动就是一两百个人了、啊，就是唱歌表演的就一百多个人，然后这些有这么一大堆乐器，鼓啊、笙啊、啊埙啊、琴啊、瑟啊、筝啊、啊笛啊、箫啊、编钟啊、二胡、琵琶啊这些等等啊，所以中国他们过得也蛮好的啊，然后那个。上面在那边表演啊，歌舞秀啊，下面呢就是，啊，就在那边吃点心啊，喝茶啦，喝酒啊，这个聊天啦 啊，就是汉唐盛世的时候，尤其是唐朝啊，就是他们有这个啊大型歌舞秀可以欣赏，只是可惜呢没有那个视频啊，当时没有电啊，没有留下来，可是呢有些图画，还有一些那个文章啊，一些书留下来，我们还是多少可以看到一点，可是没办法讲得很细啊。因为你没有视频啊，你不然的话弄一段视频来，那个比讲个半天都有用，可是没有啊，所以我们只能这样子啊，干爽一下啊，知道一下叫大曲大概的一个情况，就知道古人呢、啊，他也是有吃喝玩乐很多，而且以后有机会再聊别的，就很多东西啊，古人其实过得很好啊，不是像现在想象古人没有电啊，这个什么都没有，过得很好。而且古人虽然那个水不像现在有自来水，可他们其实很干净啊，他们有井水，因为古代有贵族嘛，贵族很多一大人伺候，就古代吃得很好，玩得很好，有些朝代比较盛世的时候也很干净啊，比如说你看《清明上河图》，那个很繁华的啊，所以这一集就是常识宝典嘛，让大家知道一下啊，中国古代有歌舞秀，大型歌舞秀。有一些有名的歌手啊，这些人如果现在活着的话，唱哇，搞不好这个春晚啊，春节联欢晚会一去上，吓死人啊！搞不好费玉清啊、什么韩红啊、黄妈这些人靠边站啊，也不一定啊。好，这集讲到这里。